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们接着来讲俞永兴的孔子庙堂碑。今天开始我们从单个字来讲，上节课我们讲到俞永兴所追求的从来都没有离开过德于任学于仁，这两者就由他的笔下所展现出来的表现为笔墨平实而坚定，细微当中有变化万千，通篇具有庙堂韵味贵族气息，以圆润和刚韧的高度融合，带出了内里的高雅不群，清洁清雅。张怀瓘于书传中称俞永兴的书法为君子长器，这呢已成为人们的固定的认知。长器一词出自周易系辞，原文是君子长器于身，待时而动，指的是呢一种积极准备蓄势发力的状态。这个词语的本身就包含了两端两极的融合的状态，比如动于静，进于退，知于行，它在一种临界与悠游的外形之中蕴含了不可预测的爆发力，而使得它成立的就是平衡，包括平衡的点、平衡的度。我们说呀，君子长器的长包含了动与静的平衡，礼乐当中的礼本身也即进退的思考与实践。孔子有关礼仁的概念与俞永兴书法的风度仍然是高度一致的，这里不妨用这个长字举例来看，我们写一下。下面我将历史上几位书法大家的长字依次呢摆放在一起，请大家看俞永兴孔子庙堂碑中的长字：王友军怀仁集圣教序中的长字，智勇真草千字文中的真书的长字，初唐时期欧阳绿经千字文中的长字，传褚遂良大字音符经的长字，陆简之文赋中的长字，燕禄公多宝塔中的长字。从中可以看出他们之间的那种相似度，不仅传承有序，并且呢格局自家风貌，这其中坚定的味道最浓郁的，反而呢不是以险绝料峭著称的欧阳绿经，确实呢俞永兴和智勇两位文善和蔼的人物，单就此处俞和智的书法犹如金刚，欧字呢是侠客，河南鲁公的书法据罗汉像，陆氏的字则书生气。大家再看俞永兴的异构壁画，他
它的起笔收笔的特点并不是从开始就发力，而是留取了足够的力量在后端。欧阳绿经与陆简之则更多地延续了右军书风中提倡回旋的风度，较为偏重动感的营造。看欧阳绿经与陆简之的长字，其格狗用力贯穿诗中，藏锋芒显力度。燕鲁公与出河南的字更多的是端正宽博的气息。大家看燕鲁公和相传出河南的长字，其用力在末尾，好像是即将发力的一个顿挫。这其中更加含蓄，更加文人少语，夫长诗书的应该还是永兴公的字。这种内涵可以说古今少有比肩者。绿经与之比，劲健足够，脸长少了一些；鲁公与之比，浑朴足够，发动呢又少了些。然而二公出世，傲岸不群，有非是凡俗之辈可以言论的。由此可推想，当时永兴公的风度面貌是何等的温微高远，亦可推知为什么单单只有永兴公的书名是以庙堂气喻之。美其表现为声音舞蹈的，易于直观的感受；表现为以体貌颜色的，需要观察之后的理解；而表现为以风神气度，将一切动态包藏在平静之下的，则需要思考之后再去感悟。于永兴书法的动态可谓收一笔则短，放一笔呢又长，每一个笔画都讲究度的精微。首先是稳中发力，其次是毫无携带，再次是不着痕迹。因此在临帖中不认真读帖是不行的。关于一字钩有个故事，当年唐太宗特别慈爱书生王羲之的字，也呢学习于永兴的书法，遇到一钩时总感到很难写好。一次太宗找到于永兴，让他代写了简字的格部，随后呢便拿给魏征、魏宣城看，宣城一眼就能看出，并说圣上简字的格法颇为逼真。抛开故事的成型年代，我们从中可以感受到，从汉代御书仙山怀抱任清知性，到九世所强调的用笔方法，再到魏晋书论中百钧怒发万岁枯藤，如勇士深沟、方刚对敌、麒麟兜角、龙走虎牙等等的形象描述，细腻了许多。到了南朝梁武帝论草书，缓者雅行，急者确立，抽如自酌，点如吐字，这又是另一种形象生动的描述。这其中无论词句的虚与实，都是在表达对笔画的精致的追求。唐太宗和于永兴之间的故事，不管他是否脱胎于大王小王、太子一点的传说，已经足够让我们去专注于分析笔画了。刚才我引用了几位古代书家对笔法和字形字貌的描述。有同学问，书论中的文字都挺虚飘的，不好懂，怎么才能结合到书写的当中呢？我要说的是，字要一个笔画一个笔画的写，书论呢也要
一个字一个字的读，若能做到两下结合，就容易懂了。的确有些描述呢比较抽象，理解起来确实比较难。比如一句万岁枯藤，一万个人看到，恐怕会有一万种关于姿态的想象。自然界本身就姿态万千，如果弄不懂字形，就很难抓得到姿势了。我们再把几个一勾的字放在一起，着重来看一勾部分，从中可以看出一勾的斜笔笔画是由缓到急的，或者说相对于垂直线的夹角所呈现的是由钝角到锐角的变化状态。这几个图版依次是余永兴、智勇和尚、欧阳绿经、传出河南书圣王友军、燕鲁公和陆简之书作中藏字的截图。书圣王友军保持在中和中美的区域当中，符合传统审美，所以他才有着比别人更多的追随者。太极的一勾容易呈现出锐角来，致使整个字乃至整件作品都多多少少会呈现出向上耸立的严肃感，比如燕鲁公啊、陆简之的字。而环形笔墨会产生出钝角，带来的是稳定的印象以及沉思的沉吟的感觉，比如余永兴、欧阳绿经的字法。智勇和欧阳绿经的书作中，这个宁折不弯的笔触使得他们和永兴书作的恬淡又有了差别。如果再从这一笔触的起笔和收笔之间连上一条直线，我们会发现又出现了新的钝角和锐角。注意查看图片里面的红色连线和隔壁画之间的空隙。图片依次为书圣王友军、陆简之、余永兴、燕鲁公、欧阳绿经、传出河南、智勇。这时的角度越呈现钝角，它的美感越发强烈和突出，字体越发飘逸无动悠长，越发一长三叹。王友军书在缓急进退的节律之中占据着综合的姿态，在流美婉转的节奏中当仁不让地居于头筹。因此右军书法之所以引人驻足、流连回味，也属自然。陆简之的这种长画美感的营造，促成了他在并不尽完美的节制中仍然超越众人的实际效果，其潇洒倜傥油然而生。燕鲁公也是在端正之中演绎了动态之美，故而端然有趣。颜书的右边，欧阳绿经、出河南、智勇和尚三人的苍斜笔画几乎近于直线，这是舍弃了温润的美，转为了势与力的表达，制造出力量和冲击，极具跳跃感，像是要冲出画面。这一动感使得本来就动态十足的欧书越发显觉料峭，而静态含蓄的智勇书则有了踏破蟒鞋的那种刚毅。回过来再看余永兴，他在综合七项的对比中居左，最为含蓄沉静的如同细雨之夜的群山，但是在美感动感的对比中却是内敛居中，如同是风雅颂之中的雅乐般的那种美。和悦和亲，不隐不伤，不欲不失，
他仍然遵循着严格的度，同时又不脱离大众审美中的那种和雅，不拘泥，不僵硬，明于计，显于神。通过上述角度的对比以及两种美的因素之间的相互融合，可以感受到余影星书法扑面而来的庙堂气质。我们说，一般情况下，字中的短画便于呢调整结构和律调，字中的长画呢最易于精神的表达。想要下笔有神，必须多加揣摩。古人拿太字点儿和一勾来讲故事，一讲就是上千年，如同鲁豫亥都一般，他们原本就不无道理。关于一勾的字，碑帖中还有很多，我呢再临摹几个字，大家请看。西方雕塑家罗丹说过，美对人们来说不是缺少，而是缺少发现美的眼睛。我们学习看似平淡的艺术，尤其需要这种发现的眼睛。有人说余影星的字好像没有特色，好像，那么等到我们真正花了大量的功夫把这个好像弄得明白的时候，这特色究竟有没有，在哪里有，哪儿又没有的时候，我相信大家会和我一样去爱上余影星书法的。这节课我们仍然是在读帖的阶段，读帖是基础之基础，希望大家不要以此为枯燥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周再见。